看，这好多都是金毛，这个狗跟我家的狗一样。金毛，拉布拉多，白只红。在这里面还咬着呢，这都是瘦狗的。人家瘦多少钱你？啊？瘦多少钱你？十一。十一。啊。真多嘞，这金毛啥都不会了。长得还够好看的，看这边都是瘦狗的，那边大狗，在这就不缺狗，这种狗都上狗肉圈了，看到吗？没办法，估计卖了连个小狗钱都不值。这是绿金是不是？卖。少是绿金。好了，就这样吧。